我们已经分手了，我们不是只是在吵架而已。不要这样好不好？那你要我怎么样？我们已经跟你分手了，你还大来施案，有意义吗？关你什么事？没错，我爱上楚克桓，我早就爱上他了。你不在家的时候，我们在家里的每一个角落都睡过了。侯立爽爽喉软糖，我们不能是朋友。